你不下来。然后晚上，这一只狗躲在我车底下面，给它的狗粮吃。应该是这附近的狗，有绳子吗？但蛮凶。啊，吃吧，可以吃了。抓不到它，吃吧。那不吃啊？吃饱了？快来，来吃吧。来，过来。蛮怕人。今天晚上很冷哦，外面好像最低气温是5度的样子。我下车我就听到有狗的叫声，它就钻在车底下面。那又跑到前面去了。在哪里？快来，可以吃了，来吃吧，这边，来，可以吃了。胆子蛮小，你只要靠近它，它就叫，像咬人的样子。来这边，站远，来这里。吃饱了，尾巴是夹着的。来，来过来，来，来过来，来，来，来过来。又去吃去了。脖子上有绳子。而且它还蛮凶，来，来，来，过来，来，我不伤害你呢，来，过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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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弄不到它，我弄了很多次了，还蛮凶的。来，别咬我一口啊！来，蛮凶，弄不到它。等一下晚点再看它还在不在这边，不在这边的话那就算了。应该是在附近的狗，有绳子吗？但是你抓不到它，没办法。那这边别人丢的纸，它在那撕着玩。这不能吃的 ，no。这不能吃，那吃这个，吃这。狗粮不好吃一些吗？来，乖，来，你回去吧你，回家吧你。哎，先不管它，抓不到，外面太冷了，抓不到就算了。
你在抖什么啊？难道你要怕它？那么小点狗子，刚开始圈圈跑到车底下去看，那狗蛮凶啊！手电筒，我给它弄一点水，看它喝不喝。还在下面，一直没走。来，过来，圈你不上来，上去，上去，喝水吧。喝吧，来喝水。刚才吃了一点的，后来也不吃了，给它放点水在这里。先不管它吧，让它待在这里面吧。晚点再看，也许它会走，也许它还会待在这里。哎呦喂，你看你多幸福！拿上手电筒再看一下那个小狗还在不在。水跟狗粮，水没怎么喝嘛。哎，不在了，走了。应该是走了。我看今天外面蛮冷，我说还不走的话，想办法把它搞到车上去，免得冻死了。结果就走了，应该就是这附近村民家的。哼，走了就行了，那就不管它了。你瞅啥？